现在要去银河洞。这回是步道哎。不是啊，它是爬山。觉得这边下雨天非常不适合来走，因为感觉这边下雨就会变超泥泞。 好了。那块石头在水整个冲下来，在落你的水，然后看它这样放到下面这样下，真的很酷哎！很像见证了一个奇观，这对大自然、对那个大宇宙来说，这是很巧的一件事。虽然你看眼前看起来是不可能的事情，可是对，如果你用宇宙的角度来看的话，其实这是简单不过的，再简单不过的事情。 舒服了，凉到爆哎！后面就是瀑布啦。好近啊！太棒了！ 下山了，超快的，它上去只要10分钟、15分钟，然后路上还有很多溪水。OK。